今天还是理发啊，先把这个灯打着，给它晃眼睛啊，这样照明是吧？这样能亮一点。啊，上次有朋友说得给这个电推子上点油啊，这是隔壁老太太上卫生间好像是没冲，上点油是这样上吧？就是上上多了，也行吧，也行吧，也行，上点油啊，把这个盖好了。这个是给自行车链子上油的，这个搁到这儿吧。然后就准备啥了？准备理发，胡子和头一起理啊。我把这个油往这抹抹，这油是这样抹吗？拿一个小油壶好了，或者油刷子好了，拿手抹吧，拿手把这油抹上，行吧，这就行吧，眼镜摘了。这个眼镜腿该修了，拿这个胶带粘的呢，看，就这个手摁这块，拿胶带粘的，在这儿开始剃了。头不剃痒了，今天没洗澡，这天。怎么样？这个照片不错吧？换一个手啊，我这个衬衣有点脏了，也没洗，就拿它当理发的这个挡头发的了。哦，关了，不小心摁着这个开关了。重新打开，不小心摁着开关了，关了。
还是用右手得劲儿啊，左手不得劲儿。穿红的，
不多了，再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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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白头发了吧？有白头发喽，有白头发喽，老喽。再见再见再见。